S.H.E 的歌里唱，朋友、姐妹都以不够来形容我们的默契、骄傲、扶持与包容。每一次我生日，你都会给我写信，这次我也给你写了一封特别的信，准备好拆开看看了吗？2015年11月，我们第一次认识，我给你拍了第一张照片，我们有了第一次的合影。之后我们的关系越来越好，大概就是我们一个像夏天，一个像秋天，却总能把冬天变成了春天。2016年，你签了公司，我第一次去横店探班。2017年，是你步入这个行业后获得的第一个奖项，而我换了一份新的工作，但不变的是，我们都在各自的行业里努力前进。直到有一天，你跟我说：“呵呵，你来陪我吧。”对你的信任，让我克服了对未知的恐惧。2018年，我离开南京，来到了你的身边，按下了我们相互扶持的启动键。从此，我变成了你的厨子、摄影师、剪辑师、妈妈，以及今天白鹿加鸡腿了吗？当然，我们也曾经有过很多吵架、放狠话的夜晚，但更多的是快乐、搞笑的日常。没有棱角的女人。当然也有过很多艰难的时刻，但还好我们一起走过。我也很庆幸选择到你身边来陪着你，看到现在有越来越多的人像我一样喜欢你，让我觉得一切都值得。那些我们看一眼就默契的瞬间，那些我们不需要说出口就懂得心意，那些我们被对方弄得掉眼泪的回忆，让我们成为了陪伴彼此变得更好的人。招摇依旧，那个红衣女孩是我见过最美的风景。蜜糖不伤，我会准时搭乘见证将军幸福的航班。周深如故，陪十一一起流泪的还有屏幕前的我。谢谢你，白梦妍，你是我人生中不可替代的光，请继续演绎更多不同的人生吧。广阔的天地，你只管向前奔走，始终有我在你的身后。